医生的职责应该是救死扶伤的，可是，在安徽桐城的一家医院里边，一位43岁的医生竟然对一位14岁的病人实施了性侵犯。小张因为长了鼻息肉，前段时间住进了桐城市人民医院，并且进行了手术，手术非常成功。没想到，在出院的前一晚，当他独自走在医院楼梯时，被他的主治医生给叫住了。你怎么把他喊起来？在他的这帮手里。接着，这名姓潘的医生锁上了门。接下来发生什么事？接下来就我问他，就问他麻药针打在什么地方？他说麻药针打在这个，就指屁股，在屁股那地方。那个地方就完了以后，他们把屁股把衣脱下来，我看看，小孩子只晓得不知道，所以就晓得有点点不对，因为别的是没出来的，别那个是最敏感的。好，怎么来后，他们把小孩子的衣服扒。年仅14岁的小张根本不知道眼前的医生将会对自己做些什么，小张开始拼命的反抗。因为一个14岁的小孩，小女孩子，跟一个成年人，你怎么搞得过？当时这个中间的话，大概持续了多长时间？持续27分钟。有没有实施这种强奸的行为？实施了，并且小孩子也讲，出来以后用纸开了，上面有血。用纸擦上面有血。纸擦上面有血，另外一个再去个裤头上的朋友还有一点点那个白的。为了进一步了解情况，随后记者来到了医院。医院负责人告诉记者，事情发生以后，潘某因涉嫌强奸未成年人被警方刑事拘留，并被医院停职了。现在呢，暂时是停职。我们知道公安部停职。但是我看到就是在你们那个耳鼻喉科的那个宣传栏里面，还有他那个头像在里面。这个头像肯定在里面，因为现在没有确认的，但是我现在也有可能就是罪犯是诬告的。医院保卫科的负责人表示，事发当晚，孩子的家属并将情况反映给了医院，但是当时家属和医院方面均未报警。医院方面与这名医生取得了联系，双方开始进行协商。第二天，孩子的家属便请来了律师，并开始与医生进行交涉。小张的父亲也承认，他们曾经与潘某协商，试图私了。到24号，他虽然是交钱交17万吧，到24号中午12点以前，说是给17万，这个跟律师说好的，就是律师跟他一块谈的，给17万，给17万，这个钱给了没有？没有啊。因为谈好的钱一直未到位，家属便向公安机关报了警。